敖乙小声问：教主哥哥，为何不能我直接现身啊？李长寿笑道：你现在现身呢，一来容易遇到危险，引来西方高手的针对；二来呢，你想想啊，自卖自夸效果好，还是路人视角评价的效果好啊？敖乙仔细想了想，教主哥哥说的极有道理。这二太子叹了一口气，低声道：我与思儿本是，现如今却越来越像是一场联姻了。对了，话说这个说话方面，你会学女子的嗓音吗？这个哥哥放心。敖乙用心力调整了一下嗓音，顿时娇滴滴地喊了一声：这般可以了吗？李长寿的本体在小琼峰的地下密室中已经笑出声了，但是这老妪化身的指导人只是微微点了点头。尽量不要露出破绽，稍后我说话的嗓音也会调整一下。突听左右墙壁被敲响，3座房间的阵法结界同时落下，7个人同时拉开房门走出。左侧4名龙卫已经化作了4名女侍卫，右侧的江灵儿换了一张普通一些的面孔，难得穿上一套仙裙。居中的敖乙现在他叫做科勒尔，顿时面色通红，但心底又反复地念着：这是为了龙族大事。迅速恢复镇定，李长寿化作的老妪已经入戏了，有些忧心忡忡的：小主人，老身刚刚真的见到了那位敖乙殿下。敖乙还有些不适应，过去看看。李长寿连忙传声：愤怒！哼，都给我来！科勒尔一瞪凤眼，我倒要看看他如何对不起我姐姐。与此同时，江灵儿的目光瞥过这6人，禁不住低头看了眼自己的良心。假的吧？败了呀，人教粗话。敖乙扮作了科勒尔，带着4位龙族高手扮作了女侍卫，风风火火冲向了假敖乙所在之地。此地是洪荒5部洲天地的边缘区域，这一处大防阵也并非是人族专属，随处可见妖灵、精怪、海等族，自然还是以人族居多。也有一些凶兽化形，带着业障的凶恶生灵，偶尔在此地出没。只要遵循此地规矩，而且走出去不怕被围攻、赚功德、爆装备，都可以在此地逗留。李长寿此时使用的老妪指导人拄着拐杖不断地在后面追着，口中喊着：小主人，您不要冲动，这里是洪荒5部洲之地，可不能乱来。您就是有怨气，也该跟您好友商议商议呀。前面的科勒尔却是丝毫不停，直接冲入了那一处比较特殊的酒楼。花楼那是俗世的称呼，仙人做这种事那能叫寻欢作乐吗？仙人来这种地方只是为了体验临时的情节，增强对大道的感悟与理解，明本真我，修自在意。当然了，也有宾客是因为修行时间太长了，想来找一找曾经的激情。各族修行之事自然也没有什么男尊女卑的俗世规矩。作为开设在天涯城的这种酒楼，其内自然提供全方位的优质服务，男女都可以进此地放松放松。科勒尔这边刚进去，立刻就有2个男人迎了上来。这是一名长相清秀的青年与一名气质成熟的中年男练气师，清一色的真仙修为，齐称：仙子别来无恙啊！今日可是来小酌一二。滚！科勒尔一声冷喝，这少女眼底满是怒火，被呵斥的这2个人倒也是不温不怒，一人轻笑着离开，一人则是含笑道一句：此处乃天涯阁庇护之地，仙子还请。我让你滚！科勒尔一声轻斥，直接拔出短剑。李长寿扮作的老妪连忙向前劝道：小主人，您消消气，消消气，
不行，咱们将此地买下来，您再砸也不迟。我是来砸他们这破楼的不成？科勒尔骂了一声，身后已经有一位龙王侍卫向前，随手扔了一面令牌过去，其上刚好写着天涯二字。那中年男先面色一变，立刻低头躬身。原来是贵客上门，是在下多有得罪，您里边请，随意便是。龙二一扫衣袖，没好气地将令牌收了起来。李长寿大概明白了，要么是这天涯阁背后应该有龙族的入股，要么就是龙二在这消费够高。哎呀，这各种可能性都不能够轻易排除啊。这一处酒楼有12层之高，却没有半级上下的阶梯。居中天井处有6朵花瓣状的粉色云朵，不断上上下下的送客。当下李长寿跟着5条女装真龙乘云而上，后面的剧本也是按他所写的丝毫不差的走着。科勒尔冲到那雅间前，撩起裙摆，一脚踹开此地，提着明晃晃的宝剑冲了进去。霎时间，里面10多只深海大妖都愣了，而那贾敖乙更是疑惑不解，好死不活的，这贾敖乙见科勒尔不过是真仙境，就笑吟吟的道了一句：“这个倒也不错，过来陪陪本殿下。”科勒尔瞬间怒发冲冠，双目机遇喷火，提着剑就直接冲了上去。比科勒尔更快的还是4位龙王侍卫，这4龙配合的无比默契。龙一在敖乙的身侧贴身护卫，如影随形。在敖乙出剑之前，龙一已经对着那贾敖乙点出了一记定身术，将这不过是天仙境的贾敖乙直接封禁了。几乎同时，龙二甩出了一条布满细鳞的绳索，龙三系起一口散发凶煞气息的紫色口袋，龙四立刻朝着侧旁迈出一步，护住李长寿的指导人化身。仙绳画出了10数道残影，将7、8只天仙境大妖同时缠住，向后猛拽。口袋之内出现了一股绝强的吸力，将这些大妖尽数收起。不仅未曾伤那些陪酒的女子，甚至都未挪动半只酒杯碗筷。李长寿暗道一声：“好宝贝啊！”说时迟，那时快，尖叫声、喝骂声不绝于耳，天仙金仙气息涌动，满楼宾客尽被惊动，自然也有在关键时刻被惊吓到的。作为回应，这高楼各处的阵法禁制立刻启动，但是楼顶依然被强悍的仙力波动直接冲垮。几名修为较高、反应迅速的大妖，在仙绳与布袋发难时就已经是做出了反应，起身应敌。但是龙二、龙三并非只凭宝物啊，2个人在记起宝物的瞬间，已经是找准了此地最强的2名深海大妖，径直冲了过去。他们出手时身法高明，下手精准，没有丝毫的拖泥带水，仅有2道残影留存。有符箓之法，有禁制之道，更有仙力集中于一瞬爆发的高明术法。这10多名大妖之中，有2名老妖是上古时留存的妖族余孽，修为高深，有长生道果，在深海也算是个狠角儿。他们刚刚躲过仙绳布袋，面对扑来的2名女子，口中厉喝，立即记起宝物就要还击。可几件宝物的宝光还未亮起，各自脖颈已是被2只女子的柔体攥住。真洪荒正经版龙爪手。龙二、龙三的掌心涌动龙族秘录，瞬间封了这2只老妖的元神妖魄。整场斗法完全是一边倒的碾压。若非此地是洪荒有名的防阵，背景复杂，且这处防阵也是有金仙坐镇，规矩就是不能斗法打杀旁人。龙二、龙三出手就能直接撕了这一屋子大妖。李长寿在旁边看的是赏心悦目，江灵儿在暗中看的也是直啧舌。兔起胡落，迅若奔雷，真不愧是龙王的贴身护卫啊，这才是真正的搏杀高手。这些大妖也真是不怕死，面对这种未知强敌报喜发难，第一反应竟然不是立刻逃遁，还出手反击。哎，你多刚啊这些妖族也不想想，
若非早已经摸透了这一屋子大妖的实力，他们一行怎敢正面强攻呢？但凡这龙1、2、3、4有一丁点的压力，李长寿肯定就献策算计了。另一边，科勒尔一剑刺穿了那冒牌货的肩头，口中娇滴滴的大喊：你这负心薄幸之辈，亏我四儿姐姐那般待你，你竟在此地跟这些不入流之辈寻欢作乐。那冒牌货顿时欲哭无泪，此刻却是连喉咙都被封了，半句话都说不出来，半截手指都动弹不得，只能用眼神求饶。原本那些陪笑的女子都已经是面色苍白的瘫软在各处，她们本就修为不高，刚才金仙气息威压爆发，已经是吓得她们腿软尽生，此刻大气儿都不敢喘。李长寿立刻传声让敖乙冷静下来，此时也终于到了李长寿的老妪登场了。小主人，您消消气，您怎么伤了东海龙宫的二太子殿下，这可如何了得？科勒尔抿嘴道：哼，我就想替四儿姐姐出口气，我四儿姐姐好歹也是鲛人族的公主，怎么会瞧上她这般？李长寿半坐的老妪突然轻咦了一声，皱眉道：小主人，你看她气息似乎有些不对，这怎么还有妖气？科勒尔定睛一瞧，一旁的龙一已经是迅速出手，破了冒牌货的障眼法，露出了此妖的真容。一名面色惨白的妖族青年，天仙修为境界。科勒尔皱眉：假的？龙一也是擅自加戏，有些浮夸地喊道：啊，这不是敖乙殿下？那冒牌货连连眨眼，眼泪都下来了。科勒尔骂道：竟敢假扮我那准姐夫，当真留你不得！此刻数不清多少仙识注视着此地，见科勒尔提剑就要杀妖，楼外突然传来一声大喊：且慢动手，本城规矩，不可斗法。就见一道道流光闪烁，数百身穿仙甲的兵卫将这高楼团团包围，又有2名金仙境的老者现身，散出自身的威压。这就是这个防阵的秩序维持者。然而龙1、2、3、4四兄弟这齐齐爆发了自身的威势，轻松的就将外面这2位金仙给盖了下去。于是那2位老者立刻换了一个态度，拱手赔礼，苦笑着向前问明原因。此时自然还是李长寿出马解释。李长寿言说他们呢是被邀请前来参加东海龙宫大婚的宾客，还拿出了一封其实是空白的请柬作为证明，随后又隐晦地点出他们一行跟脚不便透露。但是此地呢有人假冒东海龙宫二太子敖乙，前后说了不过是7、8句话，这些天涯城的护卫就提出能否去城外解决此事。李长寿虽然是轻松地达到了目的，但是心底也是略微感慨，所谓的规矩也不过是约束弱者，洪荒本就是一个拳头大就有道理之地，想要在洪荒找到一点安全感，有了一定的实力，也必须有势力才行。抱紧圣人大腿等4条基本守则，一刻都不能忘却。事情很快就得以解决了。敖乙假扮的科勒尔当街拖着假扮敖乙的妖族天仙一路去了大城的大阵之外，沿途4龙族高手护送，那数百名护卫也在周遭跟着。此刻穷凶极恶的小师祖也开始发挥作用了，他躲在人群当中，用纯路人的视角操着纯粹看不惯，我客观点评一下，吃瓜群众忍不住说一句，这等等的这种话术，将假冒敖乙之事传遍了此地的大街小巷。不多时，万人空巷，各族修行之士聚在这一座大城的东部。此地虽然人多口杂，但是舆论趋势被李长寿和江莲儿暗中掌控，都是在讨论东海龙宫二太子敖乙与鲛人族小公主姜思尔的大婚之事。到了城外，科勒尔将那冒牌货甩到了10丈之外，骂道：思儿姐姐与我如此要好，她给我的传信中说与我那准姐夫如何如何相依相守，相敬如宾，今日你竟在此地败坏我家姐夫的名声，罪不可恕。一旁龙一催法一指虚点，
这妖族青年顿时化作了一条大号的鲶鱼，浑身发抖。科勒尔手起剑落，手中的短剑星光涌动，却是毫不费力就将这鱼头给斩了下来。李长寿立刻对龙一传声道了一句，龙一出手将这鱼妖的尸身用仙力包裹，扔向空中，一掌直接轰成残碎，甩入大海。江莲儿躲在人群当中吆喝一声好，周遭也有不少好事者出声吆喝，场面顿时有些糟乱。李长寿又对科勒尔传声叮嘱，不要泄气，做戏就要做全套，摆出一点高冷的姿态，继续讲台词。科勒尔立刻转身，面对着天上地下这诸多人影，傲然而立，俏脸微寒。他用此前定下的女声开口喊道，今日我科勒尔在此为我好友江思儿立身证明，江思儿姐姐与我那准姐夫东海龙宫二太子敖乙乃一见钟情，使两情相悦，遂定三生之诺，邀四方好友五帝贵客欲行6礼之事。今日有妖族欲污我这位准姐夫的名声，假冒我姐夫之名，在此地寻欢作乐，不加掩盖，其心肠之歹毒，诸位道友共鉴。今日本仙子杀了此贼，将这些欲害我准姐夫名声之妖族带去龙宫，也算做一份贺礼了。言罢，科勒尔做了一个道揖，转身就要跳入海中，4名女侍卫紧紧跟随。正此时，突听城中传来一句有些结结巴巴的呼喊，科勒尔仙子，还请留步。科勒尔扭头看去，却见一青年模样的人族青年从城中跳了出来。此人面色涨红，支支吾吾的，却是禁不住以手掩面，问了一句，敢问科勒尔仙子芳名为何呀？今日仙子风采，贫道我心底为之心折。那个仙子可有道侣啊？敖乙此时额头是挂满了黑线呐，人群当中混着的江灵儿差点笑喷出来，连忙捂着嘴低头蹲了下去。